percussion on a whole nother level, coming from my mind. Vocal percussion on a whole nother level, coming from my mind. 欢迎来到禁止已读不回聊天室，请先做个自我介绍。哟，你还发表情包呢？从和谁聊天那边偷下来的？大家好啊，我是刘宇，我是一个从来不会已读不回的人，分特殊情况啊。向着火光为赴汤蹈火。你这表情包可以，为什么只有猫的没有狗的呢？跟谁已读不回？比如说通知明天什么4、5点起床那种，就是不太会回。摩卡这个表情包我怎么没见过呢？你从哪里弄的？哇，你有点厉害哦！这个策展人啊，我觉得这个体验非常的新奇好玩，大家去看了那个现场就知道了。一个展览下来其实是要耗费很多的心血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去仔仔细细看，有很多细节。这个想法确实有，而且我在初步的进入这个状态。去年的国风这个风华盛典上面也做了一个小型的展览，也希望之后这个展览可以一直延续下去。这次主要是我要符合这个展览的主题正当年少，然后我的那个主题呢是更偏于我个人的一些成长经历的，所以它的主题性质不一样。哦，哇，我那时候好瘦，这摄影打多了。目前这张 EP 已经录制歌曲到50%了，接下来呢会陆续的在演唱会和大家见面。其实说实话，家人甚至以为我前2年就应该登上春晚。去年第一次登上春晚，也是很开心的。然后他们认为我的表现非常的不错，那希望今年可以继续登上春晚。年29的时候，年夜饭吃的特别早，5、6点就吃了。然后那个时候，亲戚都走了嘛，然后我们就在家里看。但是看到我的那个时候，我们所有人的手机就开始咚咚咚咚咚，就电话就响起来了。我们那儿也有文旅的公众号啊什么的，当时那些小编他们都打电话来找到我的亲戚，你知道吗？确认说，嘿，我看到那个春晚的节目单上有这个刘宇，是咱们金县的那个刘宇吗？就来确认这件事情。这表情包啥意思呢？小馒头啊，还夹不嘴里。说实话，每一遍跳下来，那个气喘的感觉是很难受的，甚至有点像要死掉的那种感觉，因为你没有办法呼吸到空气了，所以那个时候你不能蹲下，也不能停止，你就一直踱步在走。有的时候休息不到10秒钟的导演就说要再来一次，那个时候是最难熬的。但是我觉得台上有几千个人都在那儿努力，你不能说因为自己的一些就是坚持不下来你就停止嘛，那不是我一个人的工作，是大家一起的工作。其实每一次去到拉萨都会有身体的机能被更新的感觉。第一次去拉萨的时候，那个等级是0，然后慢慢的开始打经验，然后打怪，你知道吗？升级，最后变成了那种王者，就是面对这些舞台，然后高反，就是毫无感觉了。这是第几次录制啊？6次。好东西就得多磨，到时候我们隔了多少年之后再来看今年的春晚，才会觉得哇，每一遍录制都这么有意义。喜马拉雅山下，我觉得不用喜马拉雅山下吧，咱们登到珠穆朗玛峰顶上跳舞怎么样？好肥呀，这个表情包。去年整场的筹备时间其实相对于第一场演唱会来说要少一点，更多的是花在策划上，因为有些歌我们想做出新意的话，其实新编的舞蹈并没有很多，所以去年的筹备时间在很紧张的时间里，其实是把工作量压缩了。那所有工作量乘以4，我觉得慢慢的也习惯下来了。因为每一场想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感受嘛，一直追我4场演唱会的观众朋友，所以我不希望他们每一场来看的是一样的节目。其实我觉得做演唱会啊，我一直没有考虑过成本是什么，
比如说成本为先，这个是肯定没有考虑到的。前期准备的时候就一直想说，能够投入的东西，一定是它是值得那种惊艳大家的，所以成本应该是往后放的。我们要在有限的这个成本里面去发挥它最大的这个作用。能展示这些必杀技的时候，就应该尽情的去展现，让这个摄像机留下你最高光的时候。因为舞蹈这个东西，你年纪越大，它可能越没有你年轻的时候身体机能好，所以我是希望能够在自己有能力的时候，多多的去展现。那机会都是难得的，没准哪一次被大家捕捉到了，就这个东西就被大家记住了。没错没错，这个目标已经在进行中了啊。然后基本上每个细节我都会多多少少参与一点，了解一点。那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就是自己弄了一个，把所有的服装的这个方案去做了一个细化，然后包括歌单的调整啊，然后比如说邀请什么嘉宾啊，这些都在策划当中。我觉得今年巡演的关键词是宇宙诗人的具象版，也是2个世界，还是和大家想看的一样的，是有的风格都会有，没有的风格也会有，什么舞啊、歌啊、唱啊、跳啊、演啊都会有。应该是有一个地方是相同的，其他地方应该是都不相同的。没错没错，真聪明。不同的你猜猜。我也有这个表情包啊。因为大家每一次来看我的演出，大家都会穿很多的不同的衣服嘛。如果说能把观众和台上的这个演员有一个很好的互动感，我觉得很好，就不仅仅是来听歌的，更像是来参加一场聚会，就是 party， 你知道吗？大家可以穿着和台上比较相似的衣服，那我有时候也会把话筒递给大家唱。我觉得所有人都是艺术家，都可以在我们这个演唱会一起唱歌演出。我在台上的时候当然会留意大家的穿搭，有的时候比如说大家穿的衣服特别的亮眼，特别的颜色鲜艳，或者是特别的材质特别的高级，都会留意到，因为他们非常的自信，就穿上那个衣服会潜移默化的影响自己的这种气场。最近一直有在看剧本，剧本里的一些细节都在慢慢的去脑海当中去构想，去细化它。我在前期试妆的时候有问郭导说，我要不要去健身或者减肥啊？郭导告诉我说，好，你现在保持最好的样子，不要再瘦了。平常跳舞跳多了，你知道吗？胖也不太能胖起来，所以他对我的要求就是保持少年感。当然吃的胖了，你就是放肆的去吃一些甜的东西，当然会胖。世界上一切甜甜的好吃的东西，油炸的东西都是忍不住吃的。大家说我脸上那个纹路特别像茶叶蛋，你们是没看到近照，我那个近照特别的精致，没有说是像茶叶蛋那种模糊的线条，它其实是那种暗暗的蓝色的感觉。当然我觉得这个创意很好，之后有没有什么茶叶蛋的品牌可以找我做个联名什么的。不太敢在演唱会门口卖吃的，你得有营业许可证、安全证啊这种什么的。当然如果有商家这个别有用心啊，是可以自己去搞这个创意的，我是不会追权的。主要是先把这个消息放出去，等他们开始做了我就开始维权。我觉得超级棒，超级好玩。我太难了。我一直想打的是那个什么前锋后卫这种比较有冲击性的这个位置，但是能力有限，在守门员的位置我也是学了基础的知识。我一开始在那个休息室里换衣服的时候，特别的用心在学习网上那种超级专业的那种守门方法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跪下来又打开，跪下来又打开，在休息室里特别好，但是一上冰什么都控制不住了。
其实我算是那种上手特别快的，只要是一和别人比赛，我一定会想赢。前2年在录一个滑雪类的节目，然后就和大家一起比赛，从坡上滑下去谁先到嘛，然后就一直拼速度，也不管自己重心怎么样，然后一下就摔。那一刻感觉自己都放慢时间了，摔下去的那一刻，那头就直接砸到那个冰上。然后我说哇，时间可以这么慢，像放一个慢动作。起来的时候发现天昏地转，一下不知道自己在哪里，然后起来拍拍身上的雪，马上就可以继续比，你知道吗？跑步是最后一名。跑步，因为我跑步还算挺快的，我腿那个筋儿迈得开，你知道吗？我的步伐比较大。我觉得班味儿这个东西多多少少还是会有一点的，只是没那么明显。就休息好了，班味儿就淡嘛。我觉得大家现在有点班味没问题。我觉得班味儿也是一种味儿，也是一种感觉啊，就是让它成为一种流行趋势。我是刘宇，我不同意你们上班，马上下班。我们的采访结束喽，拜拜，谢谢大家。